免拆治理烧机油真的有用？现在门店都不大拆大修了，烧机油主要是活塞环卡质，油封老化，发动机缸壁磨损。一瓶就一瓶，你听，声音是不是马上降下来了？神奇吗？其实一点都不神奇，它就是一个发动机抗磨清洁保护器，不但能减少发动机的磨损，降低噪音，而且能清洁发动机内部的油泥和气弹。汽车保养千万不能只换机油，再好的机油，它在行驶过程当中就是个衰退的过程，内部残留的旧机油会加速新机油的老化跟变质，新机油在行驶300-400公里之后就会变黑，3-4千公里之后会形成大量的油泥，保养不到位就会造成发动机的慢性磨损，怠速抖动，噪音变大，油耗增高，加速没有力气。咱这瓶发动机抗磨清洁保护器就很好能解决这些问题，所以说很多老司机跟技院都在用它，收到货之后呢，直接往这个机油口一加，声音变小了，动力也恢复了，更重要是省油了。2-3万公里的新车加一瓶就可以了，超过10万公里的老车第一次得加2瓶，大不大？哎，看好了啊，马上给你降下来。神奇吗？其实它一点都不神奇，它就是个发动机抗磨保护器。无论你保养的再好，使用0W 机油或是5W 机油，只要是机油在行驶过程中这个衰退的过程，发动机工作原理都是铁与铁之间的结合。添加新机油之后，你行驶个几百公里都会变黑，3-5千公里之后会形成大量的油泥和鸡蛋。保养不到位，发动机会异常的磨损，间隙会变大，导致机油会渗透到燃烧室内进行燃烧，形成了烧机油，发动机声音变大，加速没有力。而这个发动机抗磨保护器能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你别小看它这么小小的瓶子，它内含的浓度非常的高，内部大量的抗磨因子跟极性分散剂不单能减少发动机金属之间的磨损，降低噪音，而且还能清除发动机内部的油泥和鸡蛋。很多老司机都在用它，声音安静了，动力也足了，更重要的是油耗也降下来了。不分任何车型，所有车都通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改善发动机噪音过大问题。打火！你听，挑战成功。这就是我们老司机都在使用的发动机抗磨保护剂，最主要是降低噪音还省油。别看那么小小一瓶，但都是高浓度原液，内部的抗磨因子和清净分散剂不但能减少发动机的抗磨，降低噪音，而且能清洁内部的油泥和积碳。使用起来也非常简单，直接在机油口加热即可。大不大，只需要这一小瓶就能把发动机的声音降下来。哎，直接倒里边啊。这回再听听，发动机声音还大不大了？不大了吧？神不神奇？一点都不神奇啊！这种发动机抗磨保护剂里面主要成分是有机木加上清净分散剂，有机木能够有效的抗磨保护发动机的零部件，清净分散剂能够清除发动机里面的积碳、油泥和杂质。所以有很多聪明的老司机都会选择用发动机抗磨保护剂去解决发动机敲杆、异响、烧机油等问题。发动机的动力恢复了，油耗恢复了，才能够延长发动机60公里不大修。这是一台解抛了的德系车发动机，你听一听噪音大不大？咱们直接加一瓶抗磨剂，你再听一听，为什么咱这个抗磨保护剂的效果这么好呢？今天咱们给大家试一试，把这个合格的全合成机油加到抗磨机里，打开抗磨机，加上3块砝码，噪音非常大，加一点抗磨剂，再试一试，先让机油融合一下。声音非常丝滑顺畅，你现在知道它的原理了吧？保养不到位，再好的全合成机油也没有用，时间长了就会造成发动机抖动异响，噪音变大。咱们这瓶抗磨保护剂能够很好的保护发动机的零部件，在发动机金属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避免零件与零件之间的干摩擦，而且还能让机油的润滑效果更好。10万公里以内的车用一个，超过10万公里的车直接来俩。